各位乡亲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红颜报道。节目开始，咱先来关注今天私家安全的话题。为了让今天有法过着安全、健康、快乐的私家，咱市相关部门、街道、社区啊，不少企业开办各种私家班。昨日由丰德区委文明办牵头举办的私家第三课堂啊，正式开课。咱的记者提前到学堂场地去进行探访。除了丰富的科普仪器之外，原台社区也准备了一间配备了空调、饮水机、投影仪设备的教室和绿色的网吧，让囡仔可以踮起搭读册。据负责人介绍，原台社区这摆报名的囡仔有将近三十个，也侪皆是参加几落届。这个它的一个优点就是它是公益性的嘛，社区办了一个公益性的一个暑期课堂。那一般来说，在暑期的话，孩子就是说他这个个人的活动空间比较小嘛，但我们把它换到这样一个，他这边有组织那个社会大学生志愿者，那孩子过来的话，一方面也可以辅导作业，可以参与一些社会活动，会增长一些见识，我觉得是对孩子的成长是有好处的。丰德区私家第三课堂从2006年开始，已经连续举办7年，活动场地本来是一个月16号开始，为期一个月。那相比往年，今年的活动也增加到24个，报名学生有将近1000人。来自华侨大学、泉州师院、泉州信息学院、黎明大学等高校不止几个大学生志愿者，啊，提前来熟悉环境、设备，丰富自己私家，因为家里没什么事做的话，学校组织一些这些活动是也是比较有意义的。然后我就想着来参加一下，也顺便是锻炼一下自己嘛。另外，今年丰德区啊发动活动，也周边的企业事业单位参与。目前，泉州影剧院、万达园博物馆、丰德区文化馆等20几个单位，也为暑期第三课堂的小朋友提供特色服务，让囡仔私家个啊更加丰富多彩。我们是在各个社区跟企业里头动员，一个就是返乡大学生志愿者这一块，能够积极主动的参与这一块。第二个的话，我们就是也要求我们的主办单位，发动他们，利用他们的一个单位的一些部门优势，去发动一些老师啦，还有老年人志愿者来参与我们这一块。踮在城市的囡仔也私家相对也比较丰富。那么伫了农村地区，特别是北部计伫外面拍工的即些老朽的儿童，那因私家有啥物好的所在通去呢？咱先来去南湾码头顶看一下咧。曾丹溪厝内徛伫咧码头顶的西南村，因家新妇查某啊，假使计伫外面咧拍工，厝内剩一个查某孙甲外孙女。从去年开始，乡里踮咧文化活动中心免费办了兴趣班，来个电话。做旧咯，无别离咯，今摆以后去学一个古筝咯，比较较好些咯，家长也较放心咯。练毛笔字乒乓球。查某囡仔的毛笔字是练一级咯，起码一笔一画都真认真。另外一个查某囡仔吴宏斌，佫较是爱男音，学两级唱起来也有势。在这里不行啦，是放假的时候都会有很多同学可以玩。还有这里有老师教。退休的吴三中是执法老师，逐日都义务的教囡仔写字。因为阮年龄是特老，有一下社会工作必须结合，这个对个人也好处，对社会也好处，我培养下一代。自家兴趣班设有南音、钢琴、指法、古筝、科普、乒乓球等科目。除了南音、钢琴、古筝是乡里的这个中高基金会对外聘请老师以外，其他皆是乡里内面热心人士义务来做老师。起码整个私家兴趣班有40几个学生，在即搭逐日都皆是笑声，成为乡里最热闹的所在。对阿侪上职工的家庭来说，囡仔读私家班学着偌侪知识也是其次，关键是人身安全有一份保障。但是对部分外来工人员，因要做到这点并不容易。那因的囡仔私家皆从啥物呢？来自贵州的王思伦，这个私家也是甲王尼安呢，甲因阿姊小弟踮咧出租房内面过。王林全因老爸王万平将全家人带来观桥，因老母史冠专门伫厝内照顾囡仔。老公一个人上班，我就带大带读中学，小的小学管那么多小孩，要不然你
其实嘛，你照顾不过过来咯。虽然说踮厝内咧顾，但是时间一到，爸母也是也烦恼。王万平有五年级的辅导囡仔写作业，其他时阵也是念囡仔青菜去贴。我们在外面也没什么安排了嘛，反正就是那他那个就是做作业咯，复习咯，其他都没怎么做的咯。小孩放在家里随便的好啊。那会不会担心有安全问题？哦，那些人我都不知道了，反正到处跑小孩子。这款的父母啊，一方留在厝内照顾囡仔，外来工家庭也是也少的，大多数皆是两个人皆在了趁食，无法顾囡仔。朱阿明经常得搁加班，囡仔家己在厝内看电视，或者是洗过澡，日时间无人顾的情况更严重。爸爸妈妈忙的时候，我爸爸忙的时候，就锁在里面。那你在那都会玩什么？玩电脑。他们会不会把你送回老家呀？不会。为什么不会啊？因为老家没意思，所以跑到别人家去玩电脑。无时间通来照顾囡仔，无条件送囡仔去读私家班，送倒去老家又阁无安全，各种因素。等也侪外来工，这个子女的私家就是死鬼走死鬼佚佗，你安全问题往往是去忽视，因的私家安全上哪来负责呢？新闻广角为您打开一扇资讯的大门，泉州的大事小情听我一一道来。新闻热线223-0，有事您说话，温暖泉州，我们共同维系。有想法。有观点，您的声音这里来碰碰。新闻广角，关注民生，服务社会，每晚8点，真诚守候。下面来关注一条警方的消息。昨日，洪德公安分局洪德派出所通过伫咧网吧内面安装的这个监控设备，迅速的侦破一起伫网吧内面偷摕物件案件。7月12日中午，市民岳小姐伫咧市区一个网吧上网的时阵，爱困就趴咧倒了困去。醒来时阵，发现桌面顶的钱无去了。1点多，将近2点的时候，犯罪嫌疑人李某也到这个网吧上网，然后刚好看到这个受害人岳某坐在椅子上睡觉，他的东西的手机了、钱呐、其他七七八八都放在那个他网吧的一个位置上面。然后这个犯罪嫌疑人一时起贪念，就去把他的那个钱给偷走。洪德派出所的民警调当日的监控录像出来看，显示7月12日中午1点45分，伫咧失主岳某伫咧网吧咧困的时阵，嫌疑人李某就伫咧伊后边趁手偷取伊现金。然后这两天我们所就配合这个网吧队员跟我们所的民警，就在当时这个网吧蹲点。那今天这个犯罪嫌疑人李某再次到这个网吧上网的时候，然后就被我们抓到。那后来审问之后，那这个李某对他这个犯罪行为就供认不讳，那承认7月12日这天确实是有偷了这个受害人岳某70元。民警提示大家人，伫咧网吧上网的时阵，茫将钱包咯、手机咯，即个贵重的物件放咧倒咧，不可茫伫网吧内面困去，因为贼咧也有可能趁人困去的时阵，偷摕放咧桌面顶或者是人身顶的物件。顶日受台风苏烈的影响，南市是持续的伫咧落雨。奇怪是，晋江交通服务中心停车场竟然2摆起火，有几落百吨电动车、摩托车受损。那火灾到底是怎样发生的呢？受损的这台车是唔受放得到保障？咱来看记者对上报道。记者再一次来到火灾现场，停车场的负责人吴先生，车场是全封闭式的管理，起火的时阵无人进出。从监控来看，应该是家己躲起来。停车场的监控显示，头一摆火灾发生伫咧7月14日的中午2点02分。工作人员介绍，因为监控设备诶出事的时阵无调好势，所以显示的时间甲实际时间是差8点钟。看这个画面，一场大火是随停，车场中间突然间清出白烟，大概是6点7分左右出现一点啊明火。6点14分，火势开始蔓延，周围几落灯也皆倒起来。停车场的工作人员赶紧甲面桶来泼水，但是无虾米作用，就开始紧急的转移其他的车，又搁摕灭火器来扑救，仍然是无法控制火势。
20分钟以后，晋江消防赶到，用半点钟的时间将火完全扑灭。那么第二摆火灾是怎样发生的呢？车顶的工作人员解释，头一摆大火过去以后，因就切断所有的电源，所以监控并无记录第二摆火灾的情况。这两天这个台风，那后来就是这些摩托车倒，有部分摩托车倒下来，那估计可能就是这个电动车引起起火。记者向晋江消防部门求证，对方说火灾原因也伫咧调查当中，具体情况无方便透露。车顶的负责人吴先介绍，为了配合消防公安调查，火灾现场已经封闭，具体损失也无法统计。那据估算，这个去烧掉的车大概有600-700吨，大多数是保护的摩托车，其中有40-50吨是交警查扣的违章摩托电动车，还有30-40吨保护小车。因为保护车的产权属于交警部门，所以火灾原因查清楚以后，因会统计损失，甲交警部门交接。来关注石狮志愿者成员陈晓红。伊突然间破病，急速恶行 ，RH 阴性血的代志呢？那经过阮的接报报道以后，已经有热心人到血库去献血了。一个外号前，就是青年志愿者陈晓红，伫咧做义工时阵，去闪着腰，落尾竟然脚都站袂咧起来。福建医科大学附属泉州第二医院的医生检查以后确认，伊是有严重的血液病，急速恶行 ，RH 阴性血。昨日记者来到泉州市中心血站，接触到陈晓红啊，血站的工作人员印象更加深刻。因说13号，医院就向血站发布了预约通知。陈晓红的故事经过阮的接报报道以后，引起真侪寻尿血志愿者的关注。一天啊，这次台风暴雨还是很大的时候哈、啊，这三位志愿者就顶风冒雨来到血站，有两个志愿者捐献了800毫升的 RH 阴性 O 型的血液，还有一位志愿者捐献了血小板。柯主任介绍，目前志愿者捐的血尿血正伫咧实验室内面检测，各项指标合格话就可以送到医院等应了。电视机前你若是 O 型 RH 阴性血尿血，可以甲中心血站联系来关注。关天的时阵，请你注明是要关灯陈晓红的。曾经帮助过野侪人的陈晓红，期待得到你的帮助。来关注其他方面的消息。昨暗暝，市民林女士拍来热线电话，说因厝内啊，附近的栋厝啊，厝顶面顶是挂这个的砖，哈空空掀都要落落来。伫现场记者看到6楼房顶的这个砖，砖基本上已经甲墙体分离，那基层也是一条在建筑顶面的景观顶大，所以原本应该落下来砖才有放在天空中挂了。要刮风的时候，我去拿花，看到这边有一块这个石头，我有去他家里，他家里没有人在。记者在现场看到，这个砖下面正好是人行道，机动车跟行人来来往往，若是落下来去撞到人，就后果不堪设想。林女士说，伊当时发现转大道的砖啊，本来想说要动手将伊拆落来，但是因为厝主无伫厝内，伊根本就无办法通接管这个砖。那你这个看看有关部门要怎么处理，应该要这样，不然你看这样人来人往那么多人，等一下打到人家了，那个大事故就出来了。记者将林女士一带了解到，昨暝9点几，伊已经甲厝主联系着，厝主也将这个砖用安全的推落来了。来看下一条，最近市民个性啊，拄到一件恶出的代志。伊5月份才随交房阿未装修的新厝，天花板竟然漏水了。个性的新厝伫咧小区的7号楼，记者看到客厅天花板顶面已经有漏水的痕迹。那漏水的速度也够紧，起码厨房边头的天花板啊开始有水渍，甚至有水珠出现，面积也伫咧扩大。我们几十万块花了买一个房子，要住得舒心，住得舒服。那现在这样子出现这个问题，我们现在你看很多业主也都反映说有漏水的问题，我们现在都不知道说要怎么解决这种问题。个先生业主5月底交房，目前也未装修，因为顶几日落雨啊，雨水泼到楼顶业主厝内，加上天花板本身质量的原因，所以水才漏去因厝内。这个永江花园这栋楼一共12层，除了个先生的
九楼，上一栋楼的二楼、三楼、四楼也有三栋的问题，业主已经向开发商反映。有跟他说了，他说明天他们要开一下会，说研究一下说要怎么解决。台风苏烈过去了，记者从市防汛抗旱指挥部了解到，台风苏烈已经造成南市的直接经济损失1.3亿元，受灾人口16,000多人。苏烈这两日也给南市带来强降雨，部分所在降雨量甚至超过200毫米，转段雨量也给南市的农业生产造成一定的损失。在天光虽然台风已经过了，但是仍然有小雨。一层一层的葡萄顶面是挂个水珠，也香。不过认真看一摆嘞，这葡萄已经裂开了，有的一层顶面只有一两粒，严重的十几个已经给裂开了。平时是没有下雨，它水分有足，就是太阳大了，它有稍微有点点就是比较软了。然后经过这次下大雨，下了这两三天，它就有部分它会重，就是水分会多嘛。然后它就会造成部分的裂果。考场长说，今年种200多亩的葡萄，每亩年产量2,000几斤，起码才是晚的时节。若是无落雨，来晚来买的人会也多，每日都有法卖几落万。目前还有1/4的葡萄挂在手了，但是一落雨，葡萄园内面零零清清。若是雨继续落，损失的葡萄也会更加多。而且现在市场销售情况也不允许一下满太多，再连续下两天两三天就会比较影响比较大一点，因为它葡萄就会它现在就见不到阳光，就会比较容易会造成裂果啊、损坏啊，就这样子。还有就是下雨天它会迎来这个鸟啊，会比较多来吃葡萄。根据市气象台预报，泉州今仔也是侪云转电雨的天气，从明仔开始雨才会停，侪云天气为主，所以部分所在葡萄可能也会离开。唔，那是葡萄，咱市其他农作物损失也袂少。记者从市防汛办了解到，受这摆苏烈台风的影响，农作物受灾面积将近7,700公顷，绝收面积680公顷，减产粮食7,000几吨。经济作物的损失超过3,000万，不过南市沿海风量无大，水产养殖影响无大。伫咧晋江地段有正水母的农产受灾，有关部门正伫咧协助当地群众开展灾后自救。伫晋江地段的番禺村，农产了，所有的农作物都浸伫咧水了，正是好。吴女士讲，记者说，7月13日台风苏烈登陆福建的时阵，落大雨，已经的170亩水田全部去断水淹。阿姐，你若好天的话，出钱就无半项咯。阮这成本就10多万的，10多万搁要残租，一亩700几块无算在内。先连无法通收，连残租，起码要14-15万。三个月前，吴女士种了一批水稻，过一礼拜就是收成的时节了。没想说拄到大雨，损失惨重。范女士种的是蚕豆甲青瓜，因为台风天，所有蔬菜也浸了水了。番禺村的农田积水排列99块，因为顶两日99块水位滚起来，天光水位才有所下降。蔡龙请工人来用挖掘机开挖水沟排水，但是效果不好。记者需要来到晋江地段顶龙板，根据龙板相关的负责人介绍，龙产周边的饮水工程估计到年底才完工，施工过程当中一定程度顶面影响了龙产排水。伫台风苏烈来之前，相关部门已经提前做好防御工作，但是因为晋江落暴雨，99块水位高，造成地段正村某的农产受灾，对此因已经开启了这个排水渠，而且向上级部门申请相关的补贴，减少农户的损失。好，今仔分享报道内容就是安尼了，感谢收看，再见。
每个角度都很完美，华美精细面部整形，从细节到整体，每一面都精雕细琢，精致面容宛若天生，泉州华美整形美容。你知道吗？拉肚子容易伤肠道，拉一次往往伤一次，简单止泻可不行，康恩贝牌肠炎宁五味中草药治肠炎止腹泻，现在拉肚子用康恩贝牌肠炎宁。西酒烈烈强，西酒烈烈强，天生配着对，好代志好饮料，西酒烈烈强，西酒烈烈强。听大海，讲永宁景点故事，黄金海岸永宁印象导游之星电视大赛正在火热报名中，泉州市旅游局主办，泉州广播电视台、石狮市永宁镇政府、中郡黄金海岸重金打造，只要你敢说敢秀，就有机会获得最高50,000元的现金大奖，导游之星等你加入，报名热线22888-29，详情请登录永宁古卫城官方网站。爱就爱相亲，爱相亲，爱夫蛋糕。乐隆隆百年好喝汤，营养又健康。温馨提示：未满12周岁不得在公路上骑自行车，未满18周岁不得骑摩托车，严禁乘坐无牌无证和超载车船，严禁在公路铁路上游玩。热烈祝贺金轮牌大米赢得中国第一名商票。好儿游提醒您收看20点档全市剧场。治不孕到玛丽，泉州玛丽医院专业治疗不孕不育症，快运热线22871313，22871313，泉州市田安北路305号。农家新烟火 Q 草莓味儿、雪梨味儿、哇蓝莓味儿，谷味椰果更 Q 更带劲。农家新，这里是泉州电视台新闻综合频道。三七道，交个身体有保守。刚才你好，我是你朋友珊珊。热浪年天气热，咱人呢容易感觉心烦不安，规身无力。那按照咱中医的说法咯，火气是心所主，所以啊，伫自我养护甲锻炼的时阵啊，要保护心阳，冰心静气，确保心脏机能的旺盛，才会符合春夏养阳的传统养生原则。那么在这个节气来养生，要多少需要咱注意呢？咱先来看今仔日的节目。吃饱了唔通马上午休。热得天啊，午睡者呢对身体也有好处。唔过唔通一食饱就去困，这是因为中午进餐了后，胃肠蠕动会加紧，等体内大量的血液集中到消化系统，大脑供氧明显下降。即阵时去困反而对身体不利，一般应该着吃饱了半点钟以后才去休息。乌鸡麻可以消除乌白款。乌鸡麻、乌头毛的作用啊，是也侪人知，但是伊消除乌白款的功效，可能就也少人听到。
芝麻富含对眼球甲眼肌有滋养作用的维生素，伊有法能缓解乌目眶的形成，既有法能让头毛乌金，又搁有法能消除乌目眶，一举两得。除了芝麻富含维生素，伊的其他食物也够葡萄、核桃、葵花籽等。准妈妈会疼滚，伊啊大脑受害。如果准妈妈原本体能较差，因其运动过少，体重。